以我们在小厨师的主题里，老师教了你很多种食物的名称。那么那一天，老师带你出去做了什么呀？披萨。哦，那老师又教了你们2种披萨的名称，一种是夏威夷披萨，另一种是意大利香肠披萨。那么克洛伊，你喜欢哪一种披萨呀？你喜欢夏威夷披萨还是意大利香肠披萨？意大利香肠披萨。哦，真好。那么老师又教了你们4种甜食的名称，对不对呀？对。对吧？你告诉我，那是什么？看看那个图片，那是什么？那个第一个图片那叫什么？对，那是什么呀？披萨。下面呢？下面是什么？那个。对。苹果派。哟，真棒！那个呢？旁边的图，那是什么？旁边对，是什么？纸杯。蛋糕。再说一遍。纸杯蛋糕。真好，下面呢？曲奇饼干。对了，旁边呢？布朗尼蛋糕。非常好，非常聪明，克洛伊哈。好，那么你都能说出它的名字。这会儿桌子上有它的卡片、字卡，你能不能把字卡放到它图片下面呢？可以。来，克洛伊去拿图片、拿卡片放在上面，放在图片的下面。对了，去吧，一边放一边说，这是什么？披萨。真棒。找。对了。苹果派。真好。下面呢？纸杯蛋糕。太棒了。还有什么？曲奇饼干。很好。布丁蛋糕。太棒了，全都贴对了。来，克洛伊看图片。那么我们在学校里又做了什么呀？那是什么？彩色饺子。哎，我们做了彩色的饺子。那么你告诉我，下面的蔬菜叫什么名字呀？它叫什么？绿色。看老师，蔬菜叫什么？第一个是什么？胡萝卜。对，来站在那里，站在那里指一指，哪是胡萝卜？哪个是胡萝卜？告诉老师。对了，下面的蔬菜叫什么？下面的蔬菜叫什么？对，那是什么？啊，大声。什么菜？菠菜。对，上面那个呢？紫甘蓝。对了，很好。那么那天老师教你们做什么颜色的饺子啦？哪个颜色的饺子？橙色饺子。对了，我们用胡萝卜汁做橙色的饺子，对不对呀？那么你告诉我，下面的蔬菜都可以做什么颜色的饺子呀？绿色饺子。哪个可以做绿色的饺子？菠菜。指一指，来周围看，哎，你说菠菜，说可以。可以做绿色饺子。真棒，说的真棒。那么上面那个蔬菜呢？紫甘蓝可以。看老师。紫甘蓝可以弄紫色饺子。对了，上面。胡萝卜可以弄橙色饺子。啊，真棒，克洛伊啊，中文说的真好。那么老师又教你了另外2种中国的食物，那是什么呀？馅儿饼。哪是馅饼？指一指。
哦，下面是什么？下面是什么？团团。很好，来，克洛伊，你把这些图片字卡给它放到图片的下面，可以吗？可以。好，来找一找，看看认识不认识？哎，真好，这是什么？彩色脚。哈哈哈，真好。然后呢？螳螂狗。真棒。紫甘蓝。很好。菠菜。哇，真好，太快了哈，真聪明。沙饼。真好。团团。哦，克洛伊全都贴对了哈，真聪明。克洛伊，你喜欢吃这里的食物吗？这里头什么食物你最喜欢呢？这边。什么？这边还是哪？对呀，你是喜欢吃披萨，还是喜欢吃饺子，还是饺子。哦，克洛伊喜欢吃饺子，真棒！好，克洛伊真聪明。好，我们再录下面一部分啊。